你快一点！喂，这么急把我们叫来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自己看。这怎么回事啊？而且这一定是假的，有人栽赃陷害呀！现在不都什么SP、PS 的，一定是他们陷害我们乐瑶。乖女儿，你告诉我这都不是真的啊！什么呀这是？哪个混蛋把我照片弄这么难看呀？马赛克咋这么大？我最漂亮的地方都挡上了。啊，这照片真是你拍的？是真的呀。你们干嘛呀？一个个大惊小怪的。我一没偷，二没抢，三没去傍大款。我拍一张照片，我招谁惹谁了？没错，网上比你这更夸张的艳照门也多的是，也没人大惊小怪。可是你别忘了，你的身份是超模，代表了风尚的形象。如果你被封杀了，风尚对你的投资可就都打水漂了。是啊，乐大叔，你到底是怎么管教你女儿的？她做了这样的事情，你这个当爸爸的一点都不知道，是不是你自己想拿这个来炒作啊？哎呀，混蛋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别吵了，薇薇，想办法解决。这些照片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炒成这样，一定是专业的网络推手做的。事已至此，我觉得当务之急是想办法让乐瑶参加冯汝松的秀不受影响。不受影响？你开什么玩笑？绝对不行！可是服装都已经试过了，再说你出国这么多年，其实国内变化挺大的，观众的接受程度……我不管观众的接受程度，我只在乎我自己的接受程度。我丢不起那个人，赶紧换人。Vivian， 要物色其他人选得赶快。冯老师，我去把模特资料拿过来，你再挑选一下。不用了。好的，刚才大家的排练都不错，我们希望明天可以。等一下，骄阳，你来做主秀。现在我们试衣排练全部重新来一遍。我？那乐瑶呢？我说你照做就是了。我现在没有时间给你啰嗦。你不想做主秀吗？可是你做还是不做？做。好，我们重新排练一遍。丽丽，乐瑶到底发生什么事儿？不知道啊。冯老师，现在画有问题吧？没有问题，什么问题都没有。现在开始吧。那好吧。恭喜你！不会是你干的吧？嫌他烦你，所以学人家弄出艳照门来。你把我想成是什么人呢？对于你有从来就不约束自己的想象力，还有什么可怕的事情你干不出来？真没想到你会这样看我。你现在知道也不晚。走啊！哎呀，爸，别闹了，爸！好啊，就是你干的！人面兽心的败类，我今天跟你算账！我不说了吗？这事儿不关大水老师的事儿。你为什么把照片散出去？我们乐瑶还没嫁人呢，好好的秀都泡汤了，都是你害的！大叔，这不是我干的，我可以发誓。发誓？你发誓管个屁哟！啊，爸，没事吧？哎呀，我的脚！大姐，你的为人我信得过，可是照片都是在你这里，怎么会流到网络上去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可以拿我的人格担保，我绝对没有给过别人。这件事来得这么猛，一个晚上网络上都看到，一定有幕后推手。我也纳闷啊，我的电脑放在我的办公室，从来没有人碰的，除了我以外，没人知道这个电脑的密码。你这里人来人往的很多，你好好想一想，有没有人单独用过你的电脑？除了我和我的助手之外，没人动过我的电脑。而且我的助理是跟了我好多年的一个小女孩，她绝对不会干这种事情。哦，对了，那天好像有个模特盯着我的电脑看了半天，当时我不在场。是谁？具体的……对了，好像是简直的老婆。
是他。没想到我们居然成了搭档。怎么没想到？这一切不都在你的设计之中吗？对，没错。其实一开始我只是想捉弄他一下，可能我是个坏女人吧。不过，更糟糕的是，你也被我拖下了水。难道目前这一切不是你想看到的？差不多吧，但是比我想象中的更精彩。罪恶衍生罪恶，谎言创造谎言，这就是现实。有时候，咱们也挺无奈的。看来咱俩还挺像，做了坏事还要给自己找借口来冲淡心中的罪恶感。为了这个，我们干一杯吧。Cheers。豪夫，是不是全天下所有漂亮的女人都和你一样，心肠坏得让人着迷？你是在拐着弯夸我是吗？从小到大大家都这么夸我，所以我才做了模特。大家都以为女人的姿色是这个社会的通行证，或许我也这么认为。我以为能通过它得到幸福的婚姻，得到成功的事业。可是现实往往相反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曾经这些长得不如我漂亮，身材没有我好的女人，她们只要在我背后耍耍手段，无论我怎么努力，她们都能轻易地赢过我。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明白，如果我想活下去，我必须得比她们狠。其实有时候，我也还是很怀念当初那个傻傻的、没有半点心机的玻璃美人黎奥夫。豪夫，多愁善感不是你的专长，做你自己想做的。我要香一味儿。臭女人，你跑这来给我戴绿帽子！走。老公，放手吧！哎，你干！我想你肯定是误会了，我是跟奥福在谈公司的业务。你带我老婆来这种地方是谈公司业务啊？你当我白痴啊？走。哎，你松开，你这样会伤着她的。别让我再看见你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怎么，吓到了？为了达到目的，不惜毁坏一个小女孩的名声，用这么卑鄙的手段，你不觉得很羞耻？卑鄙？哼！谈到卑鄙，你比你叔叔更卑鄙。别忘了金靖是怎么死的。请你不要再用这些下三滥的手段，这样就算赢了，赢得很窝囊。我不会这样就算了。老师，有句话我不知道该不该问，就这样换掉乐瑶的话，未免太不近人情了吧？什么叫做人情啊？观众和市场是不会管你什么人情的，那是尊重设计师，尊重衣服。如果没有服装的话，模特算个屁啊！
我告诉你啊，不要以为你做了我的主秀，可以对我指手画脚。老师，您不也说过吗？衣服再好，也要靠模特的感知和生命力去体现。模特也是人，你就这样换掉乐瑶的话，不是本身也是对模特行业的不尊重吗？我真不知道你的脑子是怎么想的。你一会儿拿着糖果来求我要上我的秀，让你当了主秀，你又唧唧歪歪的。麻烦你站好一点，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像不像一个 A 级模特？你的身体都是软趴趴的。换下一套衣服。老师，你记住啊，晚上一定要早点休息。如果明天你还是黑眼圈的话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老师，辛苦了。哇，是你啊！你们两个不会是在谈恋爱吧？老师，我们先走了。等一下，记住，晚上一滴水都不能喝，还有，绝对不能在外面过夜。OK？ 老师，上回试妆的时候你中午才到，而且眼睛是肿的。作为一个模特，用不着伶牙俐齿，但是一定要管住自己的身体。OK？ 知道了，老师。傻笑什么样啊？再见了，老师。你今天有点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的？我也说不上来，就是觉得你又像以前那个宋娇阳。可能是发型的缘故吧。明天我要跟李真一起走秀了，你有什么要说的吗？我有什么要说的？你不是经常说，宋骄阳，明天你要跟李真一起走秀了，你要注意这个，你要注意那个。我哪有这资格？少来了，阴阳怪气的。最近这段时间不都是很婆妈吗？真没什么要说的。有，睡前记住别喝水，会有眼袋。知道了。还有，不能在外面过。哎呀，不会连你也玩我吧？我走了，你要好好休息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宋骄阳，乐阳，你怎么来了？有事找我？里面说吧。进来坐吧。你心里美翻了吧？我好不容易当上超模，能和李真哥在一起走秀，我就是想让你看看，我们才是最幸福、最美好的一对。现在好了，鸡飞蛋打了。乐阳，关于你的事情，我也很难过。你少来这一套！我告诉你，我来这儿就想看看你到底有哪一点好，还是你给小郑哥施了什么魔法？我原以为你们分手了，小郑哥就是我的了。可是他连正眼都不看我一眼。我告诉你，我恨死你，恨得要杀了你！你知道吗？小郑哥是我的唯一。我为了小郑哥，我可以什么都不要，什么超模、自尊，我都不在乎。你行吗？娇娇姐，我求求你了，你把李正哥还给我，我求求你了，还给我好吗？还给我。乐阳，行吗？把它还给我，让给我好吗，娇阳姐？乐阳，这个事情不是你想的那个样子的。我知道，我早就看出来。
我就是傻，想再犯一次。我知道，我不会再求你了，随便你们怎么样，我会消失到你们再也看不到的地方，再也不会来小张哥了。乐阳，你冷静一点，你听我说，我跟李真之间已经结束了。你说的是真的？我绝不出尔反尔。你不反悔？就算天塌下来，我都不再跟这个人有任何的瓜葛。好，我再信你一次。乐阳，李真这个人是不值得你这么去爱他的。金夏的不幸你不是没有看到啊，对不对？停！耀阳，你怎么搞的？昨天晚上你没睡觉吗？你昨天晚上干什么了？现在状态这么差。要不要去后台休息一下？不许休息！离开场不到8个小时，主秀休息，别人还拍个屁呀！可是老师，他的脸色……老师，对不起，我可能没办法跟这个人同台演出。宋骄阳，你不会在这个时候拿我的秀开玩笑吧？要么换掉我的搭档，要么把我换掉。那我那些衣服怎么办？我刚刚换掉一个人，你现在又来这一招，你们是不是都在耍我？老师，你一向认为衣服比模特儿重要，再找一个尺寸合适的模特不就行了吗？你，骄阳，你是怎么回事？想临场脱逃吗？你还想不想继续当模特了？随便吧。总之，我绝对不要跟这个人一起站上舞台。老师，赞助商在外面说要和大家见一面，还说了要和主秀宋骄阳合张影。好，宋骄阳，我记着你这件事。去找一个和他尺寸一样的人，那个赵雨天，你知道他电话？可是哪有这样的？秀到临场才换人，咱们可是有约定的。你还要继续烦我啊？可是是你先做错事情的，乐瑶是你的模特，你是怎么做经纪人的？冯若松，安姐，对不起，但是我真的没有办法跟李真一起工作。你们所有人还不去吃点东西，有什么好看的？欢迎！很荣幸能参加今晚的酒会。哎，非常感谢。来，请2位。哇，好久不见。我带你们去看看。喂，詹姆斯。他们说你在哥本哈根，我以为你赶不到。你的戏我怎么能不来呢？会议开得顺利吗？还不错，这一期能参加企鹅大会，是左岸的荣耀，也是当初我们创立左岸的理念。看着越来越多的人关心环保，这是一件值得庆幸的事啊。所以嘛，你赞助了这场秀，这场秀的主题就叫做绿色畅想。对，陆松，我可是等着你回巴黎再和我一起合作。一定，但是等我在国内待腻了再说。来，里面请。好，来。
你到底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嘴上说只把他当陌生人，为什么最后要换人呢？不能跟那个人一起站上舞台，说明你根本没有放下他。要还那么痛苦，干嘛要出来走秀呢？这是最后一次，以后再也不会了。你不用跟我说这些话。他在外面等你，要不要见他，你自己看着办。我今天才知道，看着雨天挽着你站在台上，是件这么痛苦的事情。从前，你默默守在我身边，给我帮助，我竟然接受了那么心安理得，理所当然。别说了。骄阳，对不起。你这是干什么？骄阳，能原谅我吗？我错了，我错得很离谱，这些我都知道。可是我对你的爱都是真的，为了这一点，可以原谅我吗？骄阳，我求你，别离开我。你回到乐瑶身边去吧，他才是最爱你的人，他可以为了你放弃一切。我不行。以前我总以为，我爱你爱得那么辛苦都是你的责任，现在我才明白，不是这样的。今天我站在台上的时候，我听到台下的掌声，我竟然那么满足。我突然明白了，李真，我们都是一样的人，我们不可能为了爱情放弃自己的野心。我可以为你，别骗自己了，回到乐瑶身边去吧，他才是能用自己全部去爱你的人，你有能力给他幸福。
让他重新站到舞台上。李真，这是我对你最后的请求。骄阳，骄阳，哟，丁老师，你来了。你认识我吗？对啊，业内的创业高手丁老师，我仰慕你很久了。这样吧，我带你去找一下我们李总。哎，好好好。李总，丁老师来了。你好，我就是李真。哦，你好。在天涯顶我帖都顶了3个月，那就是你吧？是啊，没错。你的创意想法到现在为止让我印象非常深刻。现在啊，我已经彻底离开传奇策划部了。宝刀自然是赠英雄，这个呢是过去2年来被李兆钦退回来的创意提案，现在终于可以用上了。好了，别着急聊工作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。好，来这边请。在场的每一位啊，都是我们真服饰的同仁了。因为李总有模特的工作在身，由我担任名誉老板。这位是明华，以后但凡是端茶递水找我就行了。来，让我隆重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党红梅大姐，我大学同学。当年她是一把剪刀剪遍全校无敌手啊！顺便八卦一下，她当年也是我的暗恋对象。要不是因为我害怕她那把剪刀啊，现在也是我的夫人了。好了，让我们请李总说几句。其实我是一个很简单的人，话也不用说太多。不过我要告诉大家的唯一一点，就是只要你是一个有梦想的人，在真服饰就是你最自由的造梦公司。大家一起加油吧！来，欢迎啊，方老师。别客气，方老师随意啊。方老师，那天绿色畅想的秀非常成功，我想，除了模特以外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有更多的合作？李总，有什么话你可以直说，不用转弯抹角，要不然米饭会跑到盲肠里，因为他迷路了。方老师说话果然是直率风趣啊。开门见山的说吧，你也知道，我们公司正在研制火山灰面料，这种环保型面料呢，和您的设计理念呢不谋而合。我听说您在策划下一次秀，如果我们可以进一步的合作的话，非常抱歉，我是不会和传奇公司合作的。我记得当年我在法国有一场秀，传奇法国分部答应给我赞助布料，但是我苦苦的等了1个月，他们竟然只给了我5批布，还不够1个单元做衣服的。会有这种事儿？虽然我不知情，我代表传奇向你郑重的道歉。冯老师，这次的秀，我保证提供一切支援。那么你这回打算给我多少布呢？是6批还是5批半呀？我这个人绝对不会允许自己2次掉在一个坑里。宋教养，请你以后不要随便的把我扯到这种莫名其妙的饭局。我很忙，再见。
你说冯尔松这人真是的，我好心介绍李总给他认识，他上来就那么冲。哎，哪个女孩子要是跟他谈恋爱，还敢嫁给他呀？宋婆婆，你都说了一路了，你嘴巴没累，我耳朵可累得够呛。不过说真的，我之所以崇拜他，也是因为他这倔脾气。哎，雨婷，你说是不是搞艺术的人还真的有点这倔脾气啊？哎呀，怎么又到我家了？不是说好先送你的吗？你给我说话的机会了吗？你说的那些艺术啊、思潮啊，我又不懂。好啦，都怪我。没关系，我听说碎碎念也可以减压。是啊，我现在心情好多了。好吧，你到家了，我该走了。谢谢。哎，雨天，这是你的节奏吧？这是你画的吧？你真的为我哭了？妈，没事了，你放心吧。小花她还乖吗？我好想她啊。妈，我先不跟你说了啊，我去陪老公吃早餐了。嗯。老公，起床吃早餐了。我不是。老公，起床吃早餐了，可说香了。我不吃。老公，我都跟你解释多少遍了，我真的没有。没有？我非要在床上抓住你们，你才承认是吧？哎呀，老公，我还不是为了自己找一条退路。你看风尚现在有什么像样的模特啊？我要是现在能跟传奇搭上关系，以后也好一条出路嘛。出路？你的出路，我的死路。老公，我知道你是爱我，那我以后都听你的不就行了吗？懒得跟你说话。
哦，过来一点。哎，美女，帅哥看近一点。带笑容，带笑容。像我老公打小报告这种下流手段，都学得出来。对付丑恶的事，只能用更丑恶的手段。啊，美女换下 pose， 半弯腰一点，男生去搂住她。OK， 很好。我看你是被骄阳摆了一道，心里变得阴暗了吧？我听说冯如松的秀，宋江阳和赵雨天的梦幻情侣组合，可是震翻全场哦。好，就保持这个动作，别动。好 ，OK， 可以了。小朱老师，啊，你们来了，还没吃饭吧？可以先去吃饭。骄阳，等等我们。不错，可以收工了，大家辛苦了。骄阳，我们4个好久没有一起聚了。雨天他已经吃过了，我们2个去吃吧。我们也去谈谈吧。雨天，谢谢你这段时间陪着骄阳。你不用谢我做的那些，不是因为你。请原谅，我必须推翻我自己说过的话。我曾经以为可以放下骄阳，可以重新找回原来的自己，但是我发现我做不到，而且可能永远也做不到，因为看到你跟骄阳在一起，我没有办法忍受。我承认我的爱很自私，不管骄阳跟谁在一起，只要他幸福，我都无所谓。这种话，我根本说不出口，也绝对做不到。哪怕跟他在一起的那个人是你，我尊重的人，我的好朋友。雨天，对不起。别在我面前演大情圣，我又不是女人，扯什么朋友感情，对我没用。我这个人不像你那样，天天把爱呀什么的挂在嘴上，我只看这个。现在骄阳这里还在滴血，这一刀是你扎下去的。现在你又想当弱者扮可怜，博取别人的同情，这不是虚伪是什么？刀是我扎的，也只有我知道怎么抚平他的伤口。是，多扎几刀就麻木了。你以为他有那么傻吗？听好，休想靠近骄阳一步，再敢伤他一根毫毛，我绝不饶你。你凭什么这么理直气壮？就凭我爱他，我绝对不会像你那样背叛他，死也不会。很好，赵雨天想当英雄了，因为我当初一个愚蠢的决定，你就想趁虚而入。怎么，我没说错吧？你现在心里一定很得意的，是吗？我告诉你，我绝对不会放弃骄阳。至于你，只会再打一次败仗，这种经验以前也不是没有过。你最近看起来气色不错啊，是有爱情的滋润吗？没有啦。有的人命真好，这旧车刚一坏就有新车待命。啊，我赵雨天根本就不算什么新车，顶多算得上一个翻新车。我是因为工作的原因，所以才跟他在一起的。我跟他之间真没什么。真的吗？真的。要是没有雨天的话，我都不知道自己怎么能够熬过那段黑暗的时间。确实是。两位，跟雨天在一起啊，很有安全感，感觉像是亲人。要不你把他收了得了，他是能给你幸福的人。请问要点什么？Ice latte。一样 ，thanks。我现在还没想那么多呢。你不会还在想着那个李真吧？他人多坏呀！
你要是再吃回头草的话，他要再给你一刀，你这辈子可就真废了啊！简直给你发短信了。他哪有那么甜蜜啊？他现在就只差把我锁在家里。你们两个怎么了？不是我们，是我的问题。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出轨了。精神上的啊，这更要命吧？跟简直在一起，一点爱情的感觉都没有了。可是另外一个人，他能在1秒之内点燃我所有的激情。我不管你们说我是红杏出墙也好，还是劈腿也好，我真的是控制不了自己了。催我了，我先走了啊！你把我这杯喝了吧，啊！爱情，看来就是这样脆弱的东西，经不起时间的揉捏。如果早知道有这样一天，是不是在当初爱最浓的时候就应该放手呢？至少还能够保留一份完整的回忆。我也要，自己买。哎，为了圆你那个什么设计师梦想啊，这些天我当你的免费导游，又带你去美术馆、图书馆的，还免费当你的写生模特，你就没有慰劳吗？怎么没有慰劳？你跟着我受了多少熏陶啊！知识就是最大的财富。哼，难怪人家都说，好女人是一本书。谢谢你啊。可惜你是用甲骨文写的。什么意思啊？又好看又难懂呗。你个神经病！现在学会拐着弯骂人了。我什么时候不知道你有这么厉害的？哎，天哥以前可是又帅又酷的大帅哥，现在的好都已经成小跟班的了。你是嫉妒吧？我嫉妒什么呀？哎，天哥，今啥好话跟你说？你干嘛呀？怎么了，大脚？没事，天哥，没事。秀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还磨蹭什么？来，你呀，不要以为自己上过冯入松的秀就把自己当大牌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圈子风水可不是30年一转的，3分钟一转倒是有可能。哼。3 minutes。